我从小就喜欢探险，尤其是那些被人遗忘的角落。所以，当我搬进新公寓时，我迫不及待地开始探索它的每一个角落。而这个公寓里最吸引我的地方是冰箱，它大约有我2倍高，一边是冷藏室，一边是冷冻室。但是每当我打开它，总有一种奇怪的感觉，好像有一双眼睛在看着我，好像有什么秘密隐藏在里面。昨晚，当我打开冰箱时，我突然发现了一个不寻常的东西。在冷藏室里，有一只手从一个袋子里伸出来。我的第一反应是这是一只假手，但当我走近时，我发现手上戴着一条手链。我当时有些害怕，但我仍然打开了袋子。我不敢相信我的眼睛，里面装着一具尸体，他的脸被包在一块毛巾里，身体被弯曲成一个奇怪的角度。我想要尖叫，但是我喉咙里却发不出声音。我开始回想最近发生的事情，公寓里最近发生了一些奇怪的事情。每当我回家时，总有一种被盯梢的感觉，而且有时我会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，好像有人在我的公寓里走动。但我总是告诉自己，这只是我的想象。但现在，冰箱里的尸体告诉我，我的想象并不是那么荒唐，我必须报警。我拿起手机，但是我却不知道该怎么跟警察交代。我一遍又一遍地想着如何解释这个可怕的发现，但是我的思维开始变得混乱。我意识到，这个公寓可能不再是我的安全港湾，也许我应该尽快离开这里，找到一个新的地方。但是我必须先报警，让警察来到这里，找到真正的凶手。我走出公寓，向警察局打电话。我告诉他们，我在冰箱里发现了一具尸体。他们要求我回去，等他们到达，但我拒绝了。我宁愿在外面等待，直到他们抵达。警察很快就到了公寓，他们搜查了整个地方，调查了我的证言，并采集了现场的物证。经过一番调查后，警察发现这是一个谋杀案，而凶手正是我公寓的前一个住户。原来，这个凶手是一个失业的男子，他无家可归，于是暂住在我的公寓里。他并没有打算杀害我，但是他杀了另外一个人，并将尸体藏在我的冰箱里。当他发现我已经回家时，他逃走了。这个事件让我惊恐不已，但是我还是感激自己的好奇心，让我发现了这个恐怖的事实。我决定以后会更加小心，对于任何可疑的情况都不敢掉以轻心。我的新公寓里没有大冰箱，只有一个小型的迷你冰箱，但是每当我打开它，我总会想起那具恐怖的尸体，让我一直保持着谨慎和警觉。